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仁。今仔日社工集体上街头，到底是为虾米？社会安全网是破一空，那证人咧斗三工，检讨会议报告是走倒场，社工嘛来抗议，我唔是金公员。那么到底应该安怎来补破网？好好来讨论。首先，小界现场的来宾，头一位民主进步党部分区立委林国勤，大家好。那么第二位家福基金会社会资源处处长林秀峰，是大家好。那么第三位幼儿专职医师林应仁，主持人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第四位金健康总经理洪素卿，平林好，大家好。那么首先，咱就倒转来看，这个凯凯和尼姆那虐待而死亡，义福联名的社工和警方扣手铐，引起了社工的不满。有上百人来自台湾各所在的社工工会代表去卫福部头前抗议，因呼吁政府要重视社工的心声，嘛提出五点诉求。卫福部表示，四月底会找专家来讨论。大声喊口号！伊行动叫独行基层社工家庭访视的时阵，拄到的各种困难，变若出代志，都要面对社会大众的责备。从基本个会行动作犯人扣手铐，和社工是感觉真清心。来自全台湾社工工会的代表差不多百外人，二十早起聚集伫个卫福部的门口。会有政府重视第一线社工的心声。当然了，也绝对不是只有社工在支撑，但是一旦发生事情的时候，社工很有可能就会变成替罪羔羊。大家看到社工被铐的那一瞬间，为什么我们那么害怕？我们觉得恐惧，我们觉得受伤，因为很可能下一个就会是我们。社工团体表示，社安网不是万能丹，要防止儿童虐待事件再发生。政府应该全面检讨社会问题，而且提出五大诉求，包括卖把社安网变作是社工安全网。卫福部应该重新召开检讨会议，社会要求社工提悬访视的频率，落实社工薪水的制度，重视社工工作量跟能力，协助减轻因工作负担。工会提出蛮多诉求的，那这个部分有些可能我们司署就可以来做讨论，有些可能还是在请教我们一些专家学者，特别是我们在社工系的一些相关的老师。卫福部强调讲，要增加家庭访视的次数。四月底会阁找专家小组来讨论，其他的诉求嘛，赶紧建议甲回应，一定要强化社工劳动权益甲职工安全，这是卫福部的责任。记者综合报道。咱头仔伫新闻台看到吼，社工的心情咱也真知影。那么而且呢，对这个代志发生以来，咱也做过一集的节目，那么讲到社工工作量啊、薪资等等如何，但即摆搁较具体。因提出了五大诉求，啊，甲卫福部的九大检讨，吼，咱来做一个表。但是呢，这慢慢啊，咱小段一行一行来讲。首先，我要请吼，咱部分区的委员吼，委员你先讲吼，就是讲对因的诉求初步恁的回应，讲因上需要啥物？在我看，我问过真侪社工的朋友，第一薪水较少嘛。第二，你着方式的这频率无提悬，啊，我讲啊提悬，啊你毋着搁较无无用。伊讲啊，你爱加人啊，啊加人要加薪水，敢是这个原因而已吗？我自己同时也是台北市社工师工会的理事长，是好，那很能够体会第一线的工作现场的工作人员。长久以来，我们大概在帮社会解决这么多社会问题的时候，社会大众怎么去看待这个？有尊重吗？有看重吗？不仅是政府有没有针对这个职种非常去肯认，这也是一直以来，那社工非常的努力的。所以委员，你刚刚讲长久以来，大概看这个社工看无，敢不是吗？
我感觉你有这种感觉哈，因为没有特别说对这个，有人甚至现在拢讲啊，你技工哦，啊你乙工哦，不是啊，我甲工，我们这个是一个专业，可是人家就觉得哦，恁足有爱心的吼，拢有爱心啊，你拢唔免收钱哦，所以。在这样子的状况底下，你怎么会对这个专业是肯认？可是我们已经是有证照化，那可是，在解决社会问题的时候，我相信这一次上手铐不是只有对社工的人心里有重创，所有的专业都很害怕，讲我哪处理噶不好的时阵，我直接，可是上边的指令要我这样做的时候，我直接若被上手铐，作何感想？所以不是只有社工，我相信所有的专业都会面对，只是社工一直在服务底层。那他面对到很多社会问题，那他薪水不是这么高，然后再加上你的提供的相对应的，比如说个案就如的要处理什么代志，伊可能无法度一时，啊不过脆弱家庭、弱势家庭，我要处理的问题，就是口口咪咪咪就是要处理啊。我要该处理的时阵，他可能不是自愿性案组，是非自愿性案组，我嘛要去一直该沟通，啊结果。那是有小块代志，找阮督导干着。有功无赏啊，拍破爱赔。是，但是吼，我也无希望讲咱安尼变做拢吐即个苦水啦吼。我也是迄天我有甲处长也有讲过，就是讲，咱直接要提悬即个薪水，安尼就够有效吗？现在我们下一代年轻人。他父母也经济水准还不错的时候，他们有可能不会选择一定要让他孩子来。因为唔敢无就讲出这样。因为所以不是薪水的问题，是第一个我说社会对这个专业的肯认，还有一个你的配套，因为我们在负担个案的一个人生的苦的时候，我们也相对承受他很多的压迫感。那有没有一些支持我们的？一些方式或方案来让我们像现在很多企业都有员工协助方案，好，如果我有些问题，我跟案组状况或跟督导，那可不可以有一些心理支持方案？没嘛？所以今摆不管是吴友宝提出来，还是社工所提出来，内面有这个所谓社工的支持方案不？没看到啊，就讲薪水，你现在大家现在薪水37765啦，今年要提高37765，那你去看平均，如果社会的话，这个薪资到底合不合理？当然会从政府部门，的确也是从我们的蔡英文总统他对社工的重视，从过去没有薪水定，然后提到34916，后来呢37765。我也觉得也很感谢我们的职业工会哈，他一直对于社工的这样的薪酬一直非常非常的努力。对，好，即我第一线哦，处长你也做30几冬哦，同款问题，钱提悬，社会地位就提悬，大家就感觉讲，你社工你有尊严，有专业，这到底是安怎来想？因为我一直认为讲，这都唔是资本主义的逻辑。你干啦干啦，薪水个提悬，无人无一定爱做呢。冇社会冇感觉讲这个危险，阿不奈，你不是动不动手铐铐起来，你认为呢？刚主持人讲到这个社工红铐着手铐，我看那个晚上，所以我社工心都碎了。另一方面，代表社工不被信任，这是对社工是巨大的难过。虽然讲伊讲是台湾。全国社工的创伤日，那其实让他很心疼的这件代志。那一刚我看到新闻，看了脸书，有人社工被铐上手铐，我以为是假照片。后来 Google 一看，还真的有这件事情。当下我就是非常震惊，他社工被铐上手铐，这还在确认这件代志属实，我就开始难过。台湾社工这么多的事情，大部分90%、98%、99%社工都在做好每一件事情。那也许这件事情是有些瑕疵跟缺失，但是赤裸裸的第一母婴这套检铐上手铐，我想很多社工是一个很大的打击。这对不管是社工嘛好，对保镖嘛好，对机构嘛好，这个画面是让很多人是被
那种信心还有信任感被打折扣。那给大家霞刚走上街头，其实也是为自己的社工价值诉求了。我说我二十几年前社工施法，霞刚被证照化，我走上街头。今天没有，年纪大了没有去，但是看到一些年轻的社工伙伴为自己的权益来发声，我觉得就是一件好事情。我给你拍断一下吼，当初是你开始做霞刚的时阵，你的薪水，免讲这边启用处。有通好维持你一个人伫台北的生活吗？在我们那个时候，应该立委也是那时候是社工吼，应该我们差不多都是社工，都走上街头。其实因为社工，社会对霞刚这个职业有很大的期待。吼，凡是社工找社工，社工像神一样。那不做赶快问下救苦安尼。好，民众甚至学校老师，感觉我教完给恁，就是。没问题哈，啊有代志找社工，出代志社工的问题，社工脚手受慢啊，社工敏感度无够啊，社工先判断所有错都归在社工，其实这个是个很大的压力。那我用一个个案，一个代志，不是讲社工都可以完成，一些爱足济主管来合作。现在即个发生这个意外，其实是很多资源网络要进来，比如说发保姆家，那居托中心要不要去鸿门？去关心，那委托的机构要不要定谁去关心？包括李秘书因的角色，其实是要网络资源一起来协助。这唔只叫做网，啊，无干那一人两人啊，就金光丸啊，你啊，万灵丹。我来问吼，李秘书吼，你也算作是专职的这个幼儿专职医师啦吼。你拄到这个案例，还是讲？是啦，有挂名啦，有代志才来找我，啊，无代志就无，我嘛唔知要去倒去问、去看、去处理安尼。对啦，这个幼儿专职制度是近两三年开始实施的哦。哈，唔是讲实施足久的。啊，当然伊是轮流实施啦，比如讲什么管区哦，先实施，啊，像台北市是去年才开始的。啊，有诶管区可能是新竹，可能两年前就开始啊。好，啊，这个幼儿专职制度其实是。对三岁以下的孩子，伊就讲交代一个小儿科医师，有当下唔是完全小儿科医师，家庭医师诶，迄个医师嘛会使啦。啊，主要是小儿科医师咧收案啦。爱交这个小儿科医师收案，要做什么代志？意思是讲，你若有啥物问题，你会当去问这个你的小儿科医师吼，问你的专职医师，比如讲我食饭啦，啊吐啦，食袂食了就。恁踮咪食了，搁要枵啊，搁要食啊，是讲食袂落去来，食两三十四次就无要食啊啦。什么问题，你都会当甲问就对了哈。啊，另外医师咧也定时间该叫你讲啊，你用啥爱煮啊哈？啊，你讲健康检查爱回来啊哈？伊该敲电话该讲一下，该你了解一下哈。用啥你得爱煮哦，莫袂使讲有当时应该爱煮，迄阵你搁无爱煮。老高级。迄阵我咧敲电话该讲咧，讲叫你当爱煮。医师，你敢有真真正正收到 case？有啦，我有在收，我家己在收要一百个啊，我那都在收。你一个人收一百个？啊，收一百个，我收差一年啊嘞。啊，这一百，这是慢慢啊收的，不是讲一下就来啊。无，但是你同时间有一百个人在在案哦。对啊，啊，但是这是慢慢就，比如讲，伊三岁以下囡仔来我这看诊，啊，我讲啊，你三岁囡仔，我就哦，我讲啊，你有这个制度，你会当参加，啊，我一个同意书给伊写，资料填填的了。吼，爱老爸老母同意哦，老爸老母同意，两个拢爱同意哦。啊，较送互卫生局，卫生局哎，安尼这个会使，会使，你会当收完，吼，啊，这会使，啊，收完偌济钱？偌济？伫去年以前一年500块，比恁社工较俗。哇！一年500块，今年开始讲叫做一年100块，1000块啦。今年一年1000块。你阿米算食无怎么？就是啊，所以一个月连100块都无啦，吼。啊，这好在在这个凯凯这个案件吼，我讲实，我社工红去上手铐，伊又抓到警察局，我嘛惊一条，你知唔知啊？嗯，我惊讲啊，好在在迄个我无收完，啊，我若收完，可能社工教阮医生做伙铐去警察局。啊，我为着一年500块、1000块的代志，佮叫我铐去警察局去问，我嘛惊一条，因为这个本来这个制度内面呢，对。高风险的囡仔，本来是社会局爱有甲卫生局指定一个，迄个
小儿科医师可以收案，但是无实施啦。所以因今摆咧检讨讲，实际上是无实施。是安怎？是安怎？迄个囡仔无收案。啊，这是地方的责任，还是中央的责任？啊，是安怎无？是嘛？讲实在，这个计划拄仔开始啦。讲实在，啊，收去拄仔开始阵，其实足侪同意书是爱老爸老母签名收同意啊。啊，这老爸老母有诶，毋着碰去倒位，拢毋知啊。啊，对啊。啊，若讲佮单，佮来一个老爸，啊，一个老母诶，迄边安怎？迄个爱嘛是会使写理由，互卫生局同意。啊，像这个用虐待的囡仔。因老爸老母哪要让你收案？伊在讲过，让你收案，就让你知影讲伊该虐待啊！伊无可能让你收案啦，伊无可能同意嘛。所以这个，所以即马在改变，就是讲，即马爱强迫你无老母老爸老母无同意，手来对，公款的手来存个落去。恁老爸老母同意，你得当让迄个医生去收案。啊，讲起来啊，佮收案，我会当做甚物代志？今仔日高风险的代志，佮高风险佮一般的风险差伫甚物所在？查理讲高风险的这个案件，阮一年会当一摆，上加两摆，伊甲迄家庭甲访问一下，哦，啊，伊家庭访问，我讲实，啊，我来迄家庭访问，我敢真正来看会出讲用虐待，上知影讲这个囡仔有用虐待的人是住伫厝里的人上知影，比如讲迄个外佣，伊就知影讲用虐待，伊有甲录音偷录音，唔知别坑就是安尼来的嘛，吼，啊。第二个知影的，就是厝边隔壁嘛。厝边隔壁听咧讲，哎，啥咧嚎来嚎去，嚎来嚎去啊！囡仔咧摇头夹面，还是讲囡仔顶底惊，甲顾的迄个老爸老母也好，还是讲迄个保姆也好，会惊，看到迄个惊，吼，伊会知影讲，哎，这个囡仔可能有虐待。啊，你讲医生甲社工敢知影？一两摆伊甲访问者，伊敢会知影讲有虐待？所以厝边隔壁，我写一个文章讲，厝边隔壁啊较低薄咧。较加报，若有啥物代志，伊甲报。上好吼，想迄个，你敢知？恁即摆交通违规有一挂人咧报吼，报奖金，你知无？后边吼爱有即个制度，我来通报讲即个人吼虐待，意思啊，社会局发奖金互伊。意思啊，即等咧促销啦，咱即下再来讨论者，即条。即比交通较厉害，较严重，即较比较严重。咱即下再来讨论者吼，我要先请教苏经济啊。他做意思啊，讲我去一两摆，我也看有。嗯，啊，社工去一两摆，我也看有，啊，互伊去十摆，佮唔看有，啊，总共大家拢看无专业伫倒位。是啊，啊，这到底是安怎？所以我感觉，咱这个代志，咱应该分几个方面来讲。啊，头一个方面，我感觉确实咱台湾哦，对社工吼，无够尊重，无去了解因的专业伫倒位，无去改善因的做头路的环境，这是咱爱。爱确实是爱改进的吼，因为你讲你啊人无够，啊你家讲三个人爱做五个人的头路，还是三个人爱做六个头路，伊当然嘛无办法讲看个遮详细啊是啥，这是一个代志，就环境爱先改吼，社会爱了解讲伊咧创啥，嘛了解讲因做代志确实无遐尼简单，尤其拄啊咱两个社工的老前辈有讲着，你看讲实在，因为恁开门嘛，无互你开啊，你点着？你即马大家甲你通报讲，哎呀吼，逐工你拍囡仔那干嘛吼？啊去，啊有诶，你知哦？有诶是老师讲吼，因为妈妈有当时会惊爸爸，有当时伊嘛讲啊无啊无这代志啊哪哪哪这吼，啊因去诶时阵吼。人就讲你即摆想要来创啥？之前有社工讲去啊吼，嘿，家暴的家庭啊，伊也著牵过来，你知哦？买这工作环境嘛，一个一定程度的危险啦。所以咱第一来讲，因的薪水，因的工作的环境，还是讲因即摆，咱确实爱家检讨，和大家认捌这个套路，知影讲社工唔是讲啊技工啊，唔是讲啥社会，因有因的专业，这是咱正工爱做的代志吼。第二件代志就讲，可是大家拢对讲这个社工从手铐这个代志做敏感的，可是我感觉我有无同款的看法，准讲，咱我小人讲的遮拢是真的，大家来参考看嘛，用上手铐。现在社会民众有当时感觉讲，阮甲社工的看法无啥共款。第一个讲，奇怪呢，伊都无去看，伊这个准讲啊，检察官也是讲检察因的调查这个笔录是真的，就是讲伊确实无去看，伊就用假的这个访视记录，安尼做敢对？吼，这准讲伊真正是安尼。第二个，伊佫讲吼，迄当阵去甲病院的时阵，头一个时间拍119，吼。啊，
去依旧去已经无呼吸心跳嘛，啊做 CPR 嘛，吼 O 卡嘛，啊甲病院，啊病院时阵，迄当阵媒体报道是讲，人讲伊甲迄个尼姆共款，两个拢讲啊伊就是吐呢。痛呢？啊，结果人讲唔是啊，医生甲护理师看到啊，手顶悬乌青足多啊，吼，喙齿四齿六齿啊，啊，总共阁有真侪，啊，阁有迄肩卡六齿啊，啊，总共这是真正，这大家看到，医师嘛看到，啊，伊正感觉这内幕讲啊，无啦，伊是痛呢，啊，总共这是真的，你感觉伊讲免红点头？第三，迄当阵病院甲迄现场的人话咧讲哦，讲。我有当时想讲，有当时我工课做袂来，无一定我正工，就我以前有当时无做，没有做家庭功课嘛，无够。哎，可是我发现的时候，我会紧张嘛，讲啊，今仔日那正工出代志，我可能会紧张，想讲要安怎。所以我第一时间我跟个讲，因为太惊恐了，所以我想讲，同好是卖个解剖，用个行政相验，所以我讲伊吐呢，可以引起当中。准讲媒体的报道是真的，讲迄当阵伊甲尼莫是有说有笑咧讲这件代志，只要准讲这是真的，准讲这三个代志拢是真的，我是请教。准讲，而且也是检察官，也是讲这个迄落又发这個 G 票，讲来哎，该怎多少来？才刚免上手铐嘛。我感觉咱社会做同着一件代志是。上手铐嘛有人权呐，你免讲挑工家带出去，互伊坐一连头，大家翕相，这是绝对唔对的。可以准讲，买比例原则啦，讲有错个爱去上手铐，买这蛮爱考虑。可是伊个这三个环节内底，怎啊无唔对的所在，咱免检讨嘛。我讲社会大众有当时想的是安尼讲，确实社工的环境、社工的薪水、社工的即卖待遇，咱爱检讨，咱来予伊更加好的工作环境。可是唔是讲这代志咱免来检讨吼。我感觉是个人甲规个即个社工师爱给切割开来。我唔是要检讨社工师，我知伊真辛苦，可是这个个人这个环境，那第二件代志，伊讲专业，所以这个我会记得因这个你检讨这个代志，讲总共咱无办法吼，可以真完整的，咱讲不教而杀谓之虐。总共伊确实伊的专业，伊无办法，伊去哄事的时阵，用查到，马上就看到，会感觉讲这个囡仔怪怪，退缩，会惊，会散。啊，足苦啊，手乌青啊是啥？伊即间无办法，是毋是？所以伊即个咧检讨的时阵讲，是毋是咱有一挂 checklist， 感觉 SOP 共款？因为进前咱定讲，咱那保护医师，就是讲你要有照 SOP 行，我照我的一般的 practice 行，我就推定我是无过失的，因为我有照我的原则来行。共款，咱若要保护这社工师，啊是保护咱专责医师，咱是讲你有做掉遮你 checklist， 每一个拢有交起来，你拢有做。你就无过失，你就做到你应该做，所以总共咱系定啊愈详细，心态保护因愈侪，所以你系讲啊，你做遮就好，唔是给伊一个框架讲哦，这就是你的，还袂使你讲这个囡仔归你管，安尼太抽象诶，所以我根本说恐怖，我到底爱管到倒位，是不是每一件代志拢算我诶？可是总共我唔是安尼，我是讲啊，咱就做即寡代志，你有做你家交起来，有做有交起来，你检查啥看啥，你也拢有交，安尼算你做。我讲愈事先的规划，政府啊考虑愈侪代志，也会保护因愈侪。咱免讲啊，你讲我好厝边迄落，我讲一个笑话吼。我一个学弟啊吼，而且去当初去国外，哎，现在国外对儿童权利非常非常重视。伊讲伊去当阵啊，哎，伊带伊的幼婴啊，啊，就是去迄个游乐园还是啥时阵，啊，不是爱换尿布对不对？啊，尿珠啊摕起来时阵啊，咱有当时咱台湾人有迄个胎记对不对？迄个卡上一地足乱，嘿，蒙古斑就是青青啊，因迄外国人敢唔捌看过迄个知哦？所以边仔外国人看伊换尿布，哎呦！迄卡生那还大片拢是乌青啊，该通报核虐。通报警察局。对安尼，所以讲，这有好嘛无歹啦，吼。我感觉好就是讲，大家拢爱加保，加保有办法，加救一个人。每一个涉案王吼，唔是加专业的。有喏，我伫厝个大声，我就去用通报。嘿，拢用通报啊，对不对？啊，可是有当时啊嘛惊迄到时候是疲于奔命啊，就讲你嘛是到后壁接嘛是恁接的，你知道？啊，每次拢下来讲，我隔壁干嘛你拍人呐？是啊，所以即个他讲的吼，我会当认同，就是讲会当上手铐无手铐吼，这是必须爱好花。来警察也好啊，大家会当过来想，但是我也是感觉吼，媒体上无迄阵时吼，卖甲这个镜头进入去，
哦，这是一条我咧想讲吼，哎，迄阵时阮看到翕一挂，我做记者做三十年，那一挂老大去用抓的时阵，嘛上手铐，嘛是。警察啊，拢来用外套甲包包的呢，嘿，吼，啊，是安怎？这警察也未想讲要来包包，啊，这另外一回事啦。对，我感觉这像像游街示众，这个是最错误的地方。啊，这我要来请教吼，委婉吼，他对宋云姐所讲的这个物件，咱先来看这个图表啦，吼，无同款的所在，较具体来讨论，安尼较实啦，吼。有一部检讨讲吼，叫影响居家托育人员之方式的频率，吼。这频率要加强啦，吼！啊，伊的个案哦，再风险，你若感觉有阿不奈，搁甲看一摆，吼！但是社工工会的这个诉求讲，提收回提高社工风险频率的要求啦，都袂当用这个频率安尼啦，爱重视社工的负荷能量啦。我做袂起啊，要叫我搁加强，我无法度吼。啊，这边啊，存车。另外，伊讲吼，社工类型的方式频率，这大部分拢伫遮啦吼。啊，检讨会议，但社工这部分呢，讲检讨会议要基层实务代表、服务使用者的意见，就是讲去用托育的迄边，或者是家长啊这。另外，按媒合机构强化社工专业技能，对着履历敏感度之。辨识能力，即我感觉即讲了吼，嘛爱有细节爱出来啦，啊无大家讲一句长长啦吼，啊政府严厉吼机制保障社工职业安全，哦即嘛真正重要咧，即我相信吼，即有诶无一定是相对诶，委员你按怎看待讲即个无同款，大家看即个重点无同款。好，我先针对那个哈苏青总经理先讲，像社工界的反弹，并不是针对于说这个社工到底有没有错，因为那个近代司法调查，可是上手铐这件事情，朱启林都讲嘛，讲保洁保嘛，不会让人家整个好像星光大道去展示他。用这种方式来满足所有社会大众说现在对孩子死亡的愤怒，可是孩子死亡是让大家都蛮心痛的。我相信过去一直在做社工的人都会不希望看到这一幕，因为你服务的个案发生这种事情。可是上了手铐，真的事实上是对于一直长期在努力做社会工作，然后呢解决社会问题的人，那心情哎，刚刚讲我有一天上班我按照我上级主管的指示的时候去做的，所以刚刚苏青总经理嘛讲讲，不是我你应该要 checklist， 那是伊给我这物啊，我无照照上照着，我无处理好，我假刚写记录督导拢爱邓英娜呢，邓英娜啊，无迄邓英娜拢无代志，结果我代志，你长久这么长的时间，为什么机构都没有去看到问题？然后我现在单一的一个被推到前面去帮你们阻挡的，我们都没有说他没有错，可是这个错里边这么长的时间，有没有人阻断这个错误让他错下去？有没有可能他智能不足，你也没教他这些东西哈？这个我就要厘清。廖兰来讲这哈，这居家托育人员，我刚刚拢懒懒做会，我两边不对话，为什么？我讲的是居家托育人员，他的访视。本来一般保姆对，我们是社工的访视，他除了一般保姆叫做访视辅导人员，好，不是社工，有可能是幼教，有可能是心理辅导，伊无要求讲你是啥物背景的人，啊，你就去看保姆哈。他反而重要的是要有幼教的训练，专业，要有幼教训练，才看得出来讲，嘿囡仔吼，那副食品无加吗？那三比八也是安那哈，所以他要去加强这个访视频率是。因为一个保姆哈，一单可能看两届，一单哦，可能看两届，你去看两届哈。另外一个，即卖要讲的是安置童，安置童嘛是等短短两个月、三个月，他就要转出去啊，转出去。所以没有增加，法规讲什么？法规讲你本来第一个月你把小孩安置到那边。就要去访一个月，访一次了，然后后来每两个月访一次，他顶多三个月就出洋了，出洋啊，
所以没有到底有没有讲增加平均，所以我觉得两边讲的各自讲各自的东西。假如讲我一一般保姆一单块两盖，即马看起来帮妈妈有问题，我应该三盖四盖，好啊。这边讲啊社工啊要不要盖？法规有明定嘛，无讲不要拜一个月一盖，所以定打起了意思。两边是讲应该啊，别人有譬如讲像林医师也好，还是其他有保姆。做泥木专业的正教的人去看，哦。还有最大的问题是一开始就错了，本来儿福联盟就袂使选这保姆，因为伊根本就唔捌做过诶带囡仔的代志。为什么？他四月十七号才刚开始带小孩，那法规嘛，我讲讲哦，你爱访视辅导良好，我认识你一年半载，我才知你足好诶哦，哈。啊，你就爱袂认识我，我嘛爱袂认识你，为什么？以四月十七号带第一个囡仔，你五月四号就，他没有被访视辅导良好，他从来没有被访视，他人生当中的第一个访视在五月十六，哦，所以一开始错，你现在要去检讨后边吗？我觉得要检讨前面，然后你现在讲访视频率吗？你算不丢人哈 ，game 丢安丢些，有可能是安那样，你要先选对人嘛，那你才去后边。去家养房子来用有用，那否则的话根本没有用，因为咱跨人就是安尼嘛，我跟你相处一段时间，我感觉你袂歹，我甲安置同，因为要24小时拖的，我下底拎刀，我嘛较放心。啊，不过这保姆刘姓保姆，拍摄一次都还没有访视过，所以这是甚至咱会当工作是叫做系统性的失灵吗？处长。我想也回应一下刚才记者讲这个小刚被靠去搞，其实因为我自己还是在做社工这块事情，我觉得就像杜有光的程序正义跟比例原则，那后面这些事情是慢慢从媒体拼凑起来，就是真正的我们也不知道，那在我们来讲有点未审先判的感觉，那你知道小刚基本上人力都不足。不管是公部门、私部门都不足，基本社安网他们薪资的调高还是一直缺人，一直缺人，是缺人状态之下，你要要求社工增加什么什么，其实就是压倒最后一根稻草。那这件代志，我就想说，过来有社工的出走潮无？啊，过来毕业季会不会社工无要做社工？社工的老爸老母讲卖做社工，因为。每一年毕业生无三分之一，没有超过三分之一会愿意做社工这件事情，他们都做别的行业。那我想，如果社工都倒了，这些弱势朋友家庭有什么可以有什么依靠？所以还是希望大家都看到社工为这一块土地那温暖的双手帮助了很多人，这是要给社工一个肯定。其实就是钱少事多。风险高，压力大，每天都是高压力工作，尤其做这些安置儿童、少年保护、家暴这些社工，其实压力真的都很大。早上他刚摸的休，暗想穿的蛋干，无电话的时候带起，有电话东西无好诶，其实都很多的压力。那我们不敢担保哪一个社工不是下一个诚信社工。他也不可能24小时都把囡仔顾掉掉，用监视器，也不太可能。那有时候你做了一个，比如高风险，刚医生高风险方案，他平常跟他妈妈白天好好的，晚上他可能一时情绪来了，就带着孩子走了。我们在食物上也碰过说，孩子带着妈妈，还妈妈带着孩子走了，那。你说社工慢一步，社工没有敏感度，也不完全是啊。就是社工压力真的很大。那。今天会诉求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好的时机呀。大家把整个全盘，从中央政府、地方政府，还有民间机构，还有社工，我们一起把这个事情一起检讨。我想，就是每一次的事情发生，大家能够学习到一些经验来做改善，我觉得才是这个凯凯牺牲才有价值。好，比如说这件事情，等于讲我请示中央，中央讲唔免开会哈，啊，我就无开会。其实孩子都是条生命。都是一条生命，很宝贵的生命，该开就开，开个会不是很困难。你也是今天找我们来，我们就来了嘛。就这个是一个生命，然后大家把它看得很重要。我觉得这件事情会让很多人知道很多事情很重要，而且马上就做，来不及做就一个很大的遗憾。哎，但是
我要保问处长啦，你认为他怎委婉讲？这个尼布，伊四月份才开始接案，伊五月份伊就挂一个，挂一个，这个囡仔算作高风险的囡仔呢？你挂一个囡仔给伊呢？这算作是，你那是恁恁干嘛安尼做？其实，即使在实务工作上哦，社工，尤其做这个保护性的社工，因为像刚讲访视的频率，就经济扶助啊、贫童救助的，那就压力不会那么大，就定期访视，然后就有一些 SOP 或是指标勾一勾。那做儿少保这种高风险的个案，他不是去访视频率就可以确保孩子不会被虐待。啊，懂诶。那里面爱改变，那是爱透过关系关系建立。彼此有信任关系，然后你可以让他愿意说出他到底心里想什么，你属于二三米，你可以针对他的问题去下一些评估，然后诊断，然后提供一些服务，这种才能够真正改变这个家庭。那我就该讲要提高访问的频率，其实真的会让社工员留于一个形式，就是我去访查员勾一勾我就回来，其实可能没有机会跟个案多建立关系，那这个信任度不够，其实你不能看到，不会看到很多的真正的问题可以提供协助。我还是要讲哦，因为这两个是不同的概念，一个事实上是翠家，当然保护性我们要去访，它是家庭，的确不应该用不预告访视。现在是孩子委托到第三方去的时候，我们不确定他的状况。为什么法规会明定说你一定要访视辅导良好？寄家可能寄养家庭是你们长时间有累积，他一定的程度 OK。可现在是我是外边去找保姆，茫茫人海捞保姆的时候，我一定要捞到最好的，所以我才会说这一开始就错。而且法规本来就定说，一定要是他是良好的。他已经经过我们认证，说不是合格保姆，是他合格以外，还要我长时间看他去访他，很 OK 了，才可以推荐到名单，然后才让出养单位媒合机构来用。可现在这次不是啊，他两姐妹都不是，都是四月份拿就送小孩给他，他这一辈子没有带过其他的小孩，你就直接送，我也不知道他带孩子的状况会是什么。所以这时候我们为什么要讲说要加强访视？我觉得，而且坦白讲，也只有两三个月要安置的时间点而已，所以我觉得要思考的不太一样。因为伊这款的年目跟咱一般的年目无同款，因为你想看吼，咱一般家己那互人帮人，伊帮人把咱带，咱暗时啊带转来，这囡仔有啥物问题，你家己有会察觉对不对？像用进前话讲，奇怪，我这囡仔吼，奇怪转来厝的吼，感觉无以前安尼遐尼开朗，点点，啊是有当时啊。暗时会安尼惊吓，而且爸爸妈妈就开始想讲，这个囡仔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所以伊是有机会吼，因为爸爸妈妈发现讲，这年母是毋是有问题？之前就有人安尼哦，发现是嘛？迄年母就好笑的，年母看起来嘛是好好人，你知哦？伊是结果才知影这个囡仔甲伊先去年母遐，啊年母拢要看股票嘛，因为一直看啊囡仔，但我边考伊想讲，哦，安尼我害我错过投资的时间哦，所以啊考该挠掉伊，该关迄便所内底关，哦啊，佮用迄贴布，用迄胶带该出，该打开，啊，所以这囡仔可是唔敢同伊讲啊，想讲奇怪，囡仔从从哪变怪怪，啊爸爸妈妈才发现，这就是讲，咱总话唔是规工放喺遐，咱有爸爸妈妈扛啊，知影讲这囡仔甚物问题的时阵，伊的风险较低，可是像这款的，咱是规工就要互伊带。所以咱也想着讲，这个人一定爱咱两个真信任的，可以信任面假讲，我看，哎，看到感觉好人诶，好人是用面看出来，所以才讲爱有两个保障。第一个保障就是拄啊委员你讲的，就是讲，是安那咱的囝在咱囡仔入去囥伊只规工，而且咱可能一个月才有机会看一届，安尼年母你爱选迄。一定做个口碑啊！但厝边听白啦，拢传过外，其实囡仔外好啊。这头较好坐。这一点，所以这爱这所有爱机构，就是机构里爱的做这個，你爱负责，就是要做这代志，你爱安那劲啊，嘿啊。因为这个保姆，他确实有保姆证照，嗯，那也是居托中心的。我一般队伍啊，是去恢复的，伊足久无带，伊去恢复的这个证照。他有证照，有证照。那取得证照之前，要受训练嘛？那有居服中心，他们居托中心会有训练，他也会家访，然后进入他们训练。那后面就开始有配。整个程序不是这样哈，因为居托中心他们拿到保姆证照，你看他7月16号拿到，
技术证，他是隔年的11月10号才拿到登记证。那是就我了解，他事实上是因为机构跟他讲说，你要来做我的媒合机构的保姆，你就去拿登记证。他是这样状况，所以我说一直跟法是不符合的。法就是说你要长期被真的是辅导，我们很常去看。你的意思是说，我先来去住门，哦，啊，你就去提证照。啊！你你还去登记，登记了，你再来符合我的要求。未使啊！今仔早你带，这今仔未使安尼做啊，因为我关素清校长今日讲足清楚的，就讲24点钟365天下伫个因兜的时阵，迄囡仔是足危险的，无爸母伫咧看，唔是拜六礼拜带登去，也是暗时带登去的时阵，你应该爱开警务号嘛。欸，所以有很多保姆有爱心啊，像去当寄养家庭，有些保姆也很有爱心，是说，那通常如果是从居服中心这边推荐的，他推荐说，哦，我已经长期看他2年了，他每次都对孩子都够刚好好，欸，我来推荐他作为你们媒合机构要出养的，你来安置这边，不是较安全吗？你头经唔对了，你后边讲哦。然后再来检讨说，所以我说今天与其讲那个社工有错，为什么不讲整个体系让它变成这个样子？对，就是这，我先和秘书讲一下，我都和律师先讲。不要紧，反正你请。我讲，那么这是一个制度的问题啦。你若讲这个囡仔，风险的囡仔，你交代有什么人去照顾？理论上，你应该。过一段时间，比如讲1个月、2个月，一定要带来哦，小儿科医生检查一下。哦，这个检查不是讲咱凊彩看病安尼听听就好了，应该是三个月甲腾开专人去甲检查一下，看有伤无，外伤内伤。啊，若真正有伤，对，啊，若真正有伤，你爱问讲，欸，这伤是安怎来？一般来讲，风热胎囡仔。你来问迄个年母，还是问伊老爸老母讲，欸，这伤安怎来？老爸老母有当讲袂清楚，天天套套，有当时安尼讲，连袂安尼讲，连袂个安尼讲。啊，有当时伊解释理由，甲这个伤口无符合。好，这就是讲，这个囡仔可能有虐待。好，所以你这個，你用虐待，唔虐待，囡仔当然是会跌倒，会受伤来呗。但是你有合理的解释无啊？哦，啊，这个合理的解释。你讲爱讲个清楚，啊！你若讲啊，有当下你问这个人，伊安尼讲；你问另外迄个，伊安尼讲，表示有问题。啊，佮有心伤，有骨伤，吼、哦！啊，迄个也是讲受伤个所在是无可能讲，佮跋倒嘛袂受伤，迄个所在，你讲你跋倒，巴肚皮会安怎？袂嘛？这医生，我虽然问这个问题稍较暂进，我嘛是真个好奇吼。这增加佮你背起来，咱。成年人背起来，爱被叫母，啊！伊他有栽掉，真个手仔拢甲你背起来，啊，拢无去就医，无可能的代志嘛！你一般的人，你若受伤，你若嘛赶紧出来看医生啊，哪有可能讲无要插伊？啊！伊这是安怎去？伊头好医，还佫无代志，还袂去烂去。对啊，啊！佮讲喙齿也佮断到死去去，死去喙齿拢断去拢无，哪有可能？你讲爱拔就安尼落，你若真正讲喙齿真正断去。讲有阵当然不是规矩得去的，是当一半。因为这嘴唇嘛受伤。一般这手仔这增加吼，这已经是伊在对付这干点吼。啊，就是啊。点钢一号。就是啊。你讲也歹讲，我跟你慢起来。来，说给你。我请教医师的是讲，我当阵看这新闻啊，增加这件代志，我嘛感觉足奇怪。所以有两个可能，有可能嘛吼，就先卖讲迄个嘛满清十大酷刑，讲半天吼。你讲之前有一寡囡仔吼，伊也是讲肠病毒，也是啥物感染，是不是有当时真个买落？脱落，迄不是落去，迄是慢慢落去。迄肠病毒，迄真个咧落去哦，是慢慢溜皮去呀，袂听。嘿，伊真个袂听，有个新生一个。可是我因为我真个为真个有当时落去。啊，你著问伊啊，你顶过有肠病毒过无？啊，第二讲，啊，伊嘛不是真正落去，嘛袂听，嘛袂听。啊，第二就是有一寡讲迄营养啊较无好，还是肝到后边已经消化问题，伊真个会变种软的。有当时啊，其实伊嘛是有可能手骨会拍一下，伊嘛是无咱听讲还蛮慢啦。我讲啦，你若对你这非洲迄个脂肪。哦，已经物件拢无通食诶，迄毋才有可能。若讲真正到遐严重，即、這个囡仔嘛体重嘛足轻诶啊啦，啊未大汉啊啦，啊黄酸啊啦。即咱咧看迄个外大汉诶囡仔，应该有偌侪体重，差不多身高爱偌高。哦，啊应该发展出来
诶，比如讲，伊本来应该能力，会晓会翻身无，会晓行路无，吼，会晓爬无，当时会当出来，阮小儿科知影，吼，这就是讲，咱一个叫儿童健康检查，就是安尼啦。你什么时阵会发展出什么个，迄个神经的，迄个能力出来？这都我唔知影，这成长发育本来就是阮小儿科咧管的代志啊，吼。啊，咱的健康检查的簿仔内面嘛拢有写。健康检查簿内面，一边是家长爱写的，伊有啥物伊会当做啥物来做啥？一边是医书写的，我看伊安尼做，安尼有啥问题无？吼，所以我想，这个检查应该要规定去伊。伊若讲真正咱无法度去引导甲访问，上无爱强迫遮个人定期爱出来，吼，小儿科医生检查一下，看有啥问题无？吼，不管成长发育也好，身管体重，吼，还是讲头围，吼，啊伊个另外伊个。爷爷本来应该发展出来的能力有发展出来无？这拢真重要啊！啊，先看有受伤无？哦，有不合理的受伤无？哦，真正我讲实在，真正虐待囡仔未虐待一摆啦，拢几啊摆啦，哦，这心伤、骨伤是大堆伤的啦。啊，囡仔当地老爸老母惊，惊惊，唔敢含钱，唔敢含钱计较，对吧？唔敢眼神就看，当下嘛看会出来。啊！一般个囡仔，那么做活泼，来我个诊所，凊彩佚佗，行来行去，啊，那个再佚佗，伊老咧行到是不是？囡仔做活泼嘞，有那些我拢含囡仔咧滚生笑的有嘞。有那囡仔讲，哎呦，我问讲，啊，你几岁？我三岁，有没有很老了啊？伊就笑出来，伊笑嘞。你若讲很老，伊嘛笑。你嘛讲囡仔有哪做趣味个嘞？就是哪讲哪心情。哎，哪趣味个嘞？有哪做趣味？趣味。我为了请教处长哈，咱看这个图表哈。伊即讲，限制是交予媒合机构来评估啦，强有利益冲突，甲影响评估结果等结果，未来应该由地方政府来办理，这是头一个。那么，出用安置吼，服务资源的提供，地方政府啊，按照定时运用学内安置资源提供协助，地支用相关费用不足，中央补助。这应该是无问题啦，吼。那么，你那是特殊要求，吼，爱有托育人员监督，重新检讨该类人员的资格条件，体检妥适性，哦，这我相信，这应该反正就是爱加强啦，吼。另外，专职医师，哦，这就是他做像林秘书安尼，个案为中心关节，主单一组织。多方协力，这处长你的看法是啥物？头一个地方政府来负责，甲这单一组织多方协力，你感觉？我会使先讲。好，来，委员，互你先讲。进前阮104年定这个时阵，就讲。应该要多方评估，不是一个人决定，因为这摆是外婆伊想要那个所谓的委托安置，伊欠钱尔，伊不是讲伊，伊无愿意，对，伊爱囡仔，嘛有一个周姓保姆够啊，好好无钱啊，啊你为什么不委托安置？委托安置甲出养安置差别伫倒位？委托安置就是你社会局要出钱，新北市要出钱，出养安置就是那个媒合机构出钱，媒合机构这摆你说的第二个问题，我感觉应该是地方政府来出钱。结果你那是讲，媒合机构出钱，他跟收养人收了10万块，那收了10万块，那好了，我要上训练，我要社工人力，然后最后怎么办？最后呢，我用比较便宜的来聘保姆。我用比较便宜的来聘保姆。我有听唔到，所以你的意思是讲该机构，迄个机构。但是有人替伊卖合一个囡仔去出养，伊会替伊会收这个收养人10万块。对，这是法规同意的，因为10万块是说他的课程要上，然后他办的一些手续，还有一些，帮伊办这手续，还有你社工要面谈这些东西，我感觉合理。啊，不过它包含了一个安置费用。但今日伫恁兜哩，我无要紧。啊，不过我送保姆到，阮保姆要出钱呢。我会使来去找较俗的无？一般吼，家庭如果礼拜一到礼拜五晚上都不带回去，礼拜六、礼拜天带回去，24小时全日托，大概26000。
好，26000最便宜，最便宜。如果带到假日的话，我听过的有50000块。按过今嘛，以是不是礼拜一带到礼拜天都是24小时？3万多，能满26000。26000。我看到媒体写的是他26000。好，好啊，那你够诶，这个刘姓保姆是讲。啊！嘿，我第一个传吼，4月17号传，因爸母拢会送我礼，啊，唔，我嘛是收较侪钱，对不？啊，你这26000收遐少钱，可能就心情嘛盖无好啊。那我觉得对吗？你如果是，所以我觉得我非常赞成，就你应该由政府来出这笔钱，而不是从那笔，从那笔就挤压到结果孩子权益。但是这26000，伊嘛是一半，嘛是补助来的啊。政府拨出来啊！不过只有收26000，我如果带一般小孩，我可以收到50000块，我谁收你？我意思是讲，啊，你这羊毛出在羊身上，你嘛是要对地方政府这手提钱来，啊，这手提给伊啊，啊，你是安怎东吹西在关头的时候，你无得讲，啊，你是欠钱，下面来催养。我的10万块，我当然不希望你安置很久，我也不希望你保姆收太多钱。如果保姆要收到35000的话，欸，那就我这7万的3万5，他扣到你们。如果2个月，那我就抱歉哦，7万块就没了，那只剩下三万块去办课程吗？这些东西吗？所以，我当然希望找比较便宜的。可是如果由政府出，就没有这个问题嘛？你不要包含在他10万块，你就是政府出这些费用。咱印象当中，拢感觉 NGO 团体应该是无咧算这个钱的啦。但是即马听起来嘛是爱算这个钱。教堂啊，两极未出安尼哦，这就是我们最难过的地方。处长你安那想？哦，我相信，在民间机构哦，经费其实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像这个案件，媒体写讲原来保镖一个月才3万块，啊，这个保姆26000。所以机构的算这个小位啊，不小心就发现这个不幸的事情了。那我想，其实政府对民间单位委托的工作，其实都在经费上都比较紧缩。有时候机构要贴钱做这件事情，好，那是因为机构有使命，那机构也赋予社会给我们很多的期待跟支持。所以如果机构它健全，他就可以再多付一些人力做这件事情。如果机构没有办法，就必须要将就，就压榨社工，就是多做一点，不要赔钱。唔贪哦，可是这不太让我们通念，是他有了46亿的单位。如果说今天为了孩子权益，怎么可能？是有可能在，因为没办法。我唔是咧攻击单一的，这个我要说明，你这采访真济哦，伊这间单位。其实唔是迄个小单位呢，伊即个系统性的思考是啥物啊？我感觉咱分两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我感觉咱嘛是爱，我一直蛮尊敬我们这些 NGO 的团体的。我必须说，我感觉讲像咱处长，因你做的代志，其实 NGO 你做的代志是啥？我感觉真济代志是咱政府本来应该做的。啊，伊可能无预算，伊无人通做，啊，结果咱 NGO 伊家捡起来做，啊 ，NGO 捡起来做，原则上伊讲，啊，你有 NGO 啊，你应该家己想办法去提钱啊，所以一开始讲，啊，我来募捐嘛，吼，哎，台湾人嘛真好心嘛，哎，也捐钱嘛，可是问题是讲，每一个 NGO 吼，伊募款的能力差足侪，你知哦？哎，我之前同感慨是一件代志，我讲你讲，我之前啊，我伫即摆去迄个便利商店啊。啊，即卖毋是拢会员拢有店嘛？你买几块就几点嘛吼，啊，你就累积点数啊。啊，伊甲我通知讲，哎，你个点数吼，即卖月底要到期啊。你看你干物换啥物物啊吼，啊是讲你用捐吼，即个 NGO， 啊你用算哦，你就算起讲哦，叫做一间 NGO， 即卖拢来募款吼，你用捐去。你知影募到同齐点的是倒一间吗？倒一间。是一个迄个有关于猫猫狗狗的，是宠物的，遐做老伙仔的。做弱势家庭呢，做啥诶，拢无因济哦。有当时你真感慨来讲哦，有的人这样真认真咧做代志，可是无一定咱社会即个人咧捐钱诶时阵看得到因。比如讲，那家父，当时你讲啊，伊有当时讲伊著名，伊是不是真有济？有当时咱咧捐钱诶时阵，我感觉，所以民众咧捐遮个钱诶时阵，我后摆大概爱较巧看伊到底咧创啥物货。咱嘛爱看有办因讲因遮逐年出来遮个财报是咧创啥？到底是讲因是
钱摕来啊，才用得到。啊，百分之偌济是用在薪水，百分之偌济是用在咱帮助咱这个案，百分之偌济是用来买物啊，是啥？咱来看这有偌济是合理的。啊，你讲是咪爱为这咱服务的这专案来赚钱？啊，总啊，我的目的钱无够，无是变哪？总啊，所以咱希望是讲政府给我收手，类似手续费。不是讲啊，我爱家想办法讲，这钱内底我去赚偌济，是讲每一个个案我做政府就补偌济，就是讲我爱冇赚的啦，免看政府讲你想办法咯。我当然赞成讲，当然未使讲安尼，干那用凹的啦。你免讲叫我拢爱家己去募款，募款啦，我到现在冇搞。我即摆就是讲吼，这社会安全网吼，钉钉塌塌啦吼，啊互相会当支援监督，这是上理想的境界啦。但是上下尾，我留一个时间给委员哦。我也希望委员在上下尾去修法的时候，会当做个更加幼稚一些委员。未来有大家等待期要处理，还有我觉得经费真的要到好，像刚刚素清总监讲，你补助民间，可是我也要讲哈，民间募到很多款项的时候，是不是要看到儿童的权利？还更加透明。